喝多了跟发小领了证，差点被他哥发现。今天他又来找我。你又干啥来了？我不能来啊，咱俩现在是合法夫妻了。啥事儿说吧。哎，不是，那我水，我水，不是咋的，吐回去了呀？你先玩埋的，给你。不是，啥事儿说吧。哎，不是，你干啥呀？你给我哥发过去。发啥？发咱俩照片。不是咋的？你威胁我呢？我没有。你觉得我害怕？我没觉得你会害怕。你哥来电话。你接吗？兄弟，你搁哪呢？我地库呢，怎了？地库了？啊？你在车里吗？我没在呀。啊，我咋了？你搁哪儿呢？你搁地库呢？我也在地，我就在地库看那车厢，你车那什么事儿？走吧。老二，老二，那就锁了呀？怎么没锁呢？车好像自己会跳舞，他自己不是啥会跳舞，你来干啥来了？我老妹让我来的，说找我有事儿。啊，那你赶紧找你老妹儿去吧，这啥事儿没有啊？我锁了，检查好好的。了啊？那行了，挂了。啊，那你走吧，那你。咋的？你叫你哥来了？你害怕了？你看我像会怕点吗？下来。